中东地区的局势一直以来都是非常的复杂和动荡，不仅中东地区的各个国家之间都有矛盾，就连美国等西方国家也对中东地区虎视眈眈。就比如叙利亚战争，这么多年来叙利亚内战一直都没有得到解决，不仅是因为叙利亚的局势比较复杂，最重要的原因就是有美国在背后的插手，而中东以色列和伊朗的战争似乎某种程度上来说是美国和俄罗斯之间的抗争。近日以色列联合美国大肆斥责俄罗斯的事件在网络上闹得沸沸扬扬的，而斥责的原因竟是美伊两国近期的两次偷袭伊朗行动的受挫。据悉此前以色列为了打击报复伊朗，两架 F-35 战机闯入伊朗腹地进行情报窃取和侦查，而伊朗方面的防空导弹系统却并未有所反应，而这个消息是以色列媒体透露出来的，很显然是为了起到震慑作用，就是要告诉伊朗以色列的隐身战机可以肆无忌惮地飞入伊朗领空而不会被发现，由此以色列公开展示了这个成果，有警告伊朗的意思。当然以色列公布这个消息也是美军最希望看到对的，我们都知道以色列是中东唯一装备 F-35 战斗机的国家，这使得以色列空军与中东其他国家相比拥有巨大的优势。 F-35 是由美国研发生产的战机， F-35 主要用于前线支援、目标轰炸、防空截击等多种任务，在战机世代上属于第五代战斗机，具备较高的隐身设计、先进的电子系统以及一定的超音速巡航能力，而以色列战机进入伊朗不被发现，这引起了全球多个国家纷纷向美国发出巨额订单，希冀可以获得一批 F-35 战机。